我死。
为什么阿妈爱听我的苦劝？我再三交代你唔通出门，这个不吉事条早就伫我的心肝头，可怜媳妇出门受累，如今你心情也不好，被个人冷笑。到底是阿姆斯吗？你是万岁的水行？为什么在那边阿笑哭呢？就看不该不从心好汉，你莫替我造就情骂，点灯不会伤害我。如今的高太又发点高点要来气煞我，一再破我同舟穷困，莫灰心呀！我老娘再会，家人再团圆，那无你，请你以后的日子，用生命为我保证。不用，连出来我都难为的了，是这里真冷清，你是来人家一个亲属，你来是走，隔壁是风吹。花落在个灯光下，你今年那笑红纱千秋，你最近敢来思念那个我头山？我无梦，我把你放不走一次，就今年要来思念你。你就假意轻视，这样我拜托你，下路你就莫行走行。我暗时确实是受冤了，你一定要好好谢他。但是我暗时生气，我今朝机会起码无啊，好啦好啦。大人大娘，我敬你。小狗狐狸，你今仔日啊，事事都懂啊。别搞你。让我痛痛啊！让我痛痛啊！